朋友们好，今天先给大家分享全球最重要的新闻简报吧。美以联军对伊朗的大规模空袭与战争进入第7至10天，美国与以色列持续对伊朗军事设施和相关地点、石油储存与领导层目标进行猛烈轰炸，死亡人数已超过数千人。川普总统公开要求伊朗无条件投降，并警告将面临完全毁灭。伊朗报复攻击波斯湾国家与美军资产。伊朗使用导弹、无人机攻击美国航母，如林肯号传闻受损。以色列机场、科威特、巴林、卡达、沙乌地阿拉伯、阿联酋与塞浦路斯等地军事与民用设施，造成多国基础设施损毁与平民伤亡。霍尔木兹海峡几乎完全关闭，海峡通航量暴跌94%以上，每天仅剩极少船只通过，仅剩个位数，约7至10艘，远低于正常的每日平均138艘，导致全球约1/5石油运输中断。油价创近年单日最大涨幅，布伦特原油已冲破每桶高位，引发全球能源恐慌。全球金融市场剧烈震荡，股市、航运、保险、航空股暴跌，黄金与能源股飙升。美国航空业进入熊市，数十万旅客滞留，多国启动能源应急机制，如台湾每日召开中油台电会议。伊朗内部权力真空与继任危机，最高领袖遇刺后，伊朗出现权力真空，Mojtaba Khamenei 等人物浮上台面，国内出现动荡迹象。以色列总理声称轰炸旨在帮助颠覆伊朗政权。黎巴嫩被拖入战争，北部与贝鲁特遭以色列大规模攻击，以色列地面部队进入黎巴嫩，贝鲁特酒店等民用目标遭空袭，真主党与以色列冲突全面升级，联合国警告黎巴嫩瞬间倒退回动荡。法国马克宏宣布大幅增加核弹头数量，法国数十年来首次扩大核武库，马克宏称要自由就必须让人畏惧，被视为对中东战争与全球核扩散局势的直接回应。川普政府内部震荡与国会授权争议，美国国会参众两院先后否决限制总统对伊朗用兵的战争权利决议案，川普解雇国土安全部长，国防承包商被要求将导弹拦截器产量提升4倍。中国下调2026经济成长目标至 4.5% 至5%，在全球能源与供应链大乱之下，中国采取防御性姿态调整成长预期，同时亚洲市场投资策略全面重估。不过中国经济数据长期造假，其所有公开数据只能参考。川普计划本月底到4月初出访中国，习近平给川普先送4000亿大礼包，订购数百架波音飞机。另外，川普出发前可能会释放香港良心人士黎智英。2026年3月7日下午，习近平出席14届全国人大4次会议军队代表团全体会议并发表讲话，军委副主席张生民参加会议。习近平入场眼神似乎学习了金正恩，露出凶光。习近平强调，军队是拿枪杆子的，军中绝不能有对党怀有二心之人。央视现场报道画面显示，中央书记处书记、国务委员、公安部长王小洪现身军队代表团全体会议，并给了王小洪近3秒的特写镜头。除了王小洪，另有5名国务院部委负责人列席军队代表团全体会议，包括中央网信办主任庄荣文、教育部长怀进鹏、国防科工局局长丹中德、退役军人事务部部长裴金佳、人力资源社会保障部部长王小平。此前有不少传闻称王小洪要交出公安部部长职务，现在看来，这个非常重要的职位争夺战激烈。21大之前，公安部部长来不及换人。人体器官买卖明码标价，河南人体器官指导价如图，儿童可以捐献器官，所有内脏和器官都有儿童价。3月6日，国家财政部长表示，花呗、微粒贷、信用卡账单分期等业务都可以享受贴息。一名博主表示，我花了10万，只贴息了0.03元，好多哦。一则史料，方志敏其实是缅北白所城明学昌的祖师爷。在上世纪30年代，安徽旌德县发生了一件十分毛骨悚然的事件，比现在缅北电诈还要恐怖。1934年12月，一伙匪徒绑架了美国传教士施达能 John Stam 和史文明 Elizabeth Alden Scott Betty Stam 夫妇，由于勒索2万大洋不成，遂将两人砍头处决。
国民政府迅速将主谋方志敏缉拿归案，并于1935年2月1日在上饶公共体育场举行了上饶各界生擒匪首方志敏大会，遂以谋杀罪将其判处死刑，并立即执行。1930年7月，担任赣东北苏维埃主席的中共领导人方志敏带领手下的红军攻下了江西慈都景德镇，绑架了好多在景德镇经商的外国商人，在对外国商人的家属勒索巨额赎金后，这些外国商人才得以释放。根据历史记载，方志敏率领的红军独立团攻占景德镇后，当时著名的中国瓷器美术大师1930年7月7日亦惨遭其杀害。当时他因替被抢掠的受害者向红军讨要财产而遭枪杀，享年56岁。1932年6月，方志敏带领手下袭击了浙江衢州著名的文化名城念巴都，绑架了当地200多名富商索要赎金，当地人不得不担子挑着一筐筐的银元来赎人，大概是这里的人有钱。2个月后，方志敏再次抢劫了念巴都。方志敏们的抢劫和绑票摧毁了这座繁荣了几百年的古镇的经济体系。但在中共的小学课本里，方志敏是大英雄，是革命烈士，是大家学习的榜样。这个比故事本身更加毛骨悚然。最后给大家分享2个视频，一个是习近平在国际会议上翻本本，似乎有点着急；一个是普京在拍摄祝贺38妇女节讲话，因咳嗽不断重来，拍摄团队意外将现场未剪辑视频发布，随后收回。Да, вы знаете, давайте-ка я еще раз скажу, потому что перешил, да? Да, чуть не закашлялся. Много говорил очень сегодня. Может, принести? Нет. Давайте. Работаем. Дорогие женщины, искренне рад поздравить вас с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м женским днем. Конечно, очень непросто уметь успевать все, поражать своей красотой и обаянием, и вместе с тем трудолюбием, целеустремленностью, выдержкой. Но у вас это получается. С праздником, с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м женским днем. Спасибо. Да, вы знаете, давайте-ка я еще раз скажу, потому что перешил, да? Давайте. Да, чуть не закашлялся. Много говорил очень сегодня. Может, принести? Нет. Давайте. Работаем. Дорогие женщины, искренне рад поздравить вас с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м женским днем. Мы всегда отмечаем этот праздник самыми светлыми, теплыми чувствами. 感谢朋友们收听收看。